喜欢你，好啦，我跟你讲啦，喜欢也好啦，爱你也好啦，想你也好啦，反正吼，伊逐天拢汤甘搁蜜甜啦，对哦，逐天拢亲像咧食甜汤啊吼，心情会开啦，哎呀，心花开啦，对啦对啦，来来来来，甲咱陪着我朋友大家问好一下来。来过祝大家一旦事事顺心，事事如意，一旦平安短很久，谢谢。谢谢，我这个姑娘我真久无看呀，最近咧行迄个路，这个气质路线吼，没有，你讲话拢叫做奶奶的，没有，我感觉足不习惯的，真的吼，真正，那形容变到安尼，这么避暑啊嘞，感冒的关系，感冒关，你我喊你吼，有咧咳嗽无？有咧咳不少无？还好啊！你等下唱歌唱煞吼，入面爱挂口罩。挂口罩。嘿，对，等伊若要讲话，叫我脱口罩，安尼会晓无？无，唔免脱口罩，咪通讲话啊。无啦，脱口罩咧讲话比较清楚啦。哦。啊，你长假免食物件吗？要啊。啊，对啊。啊，食物件要分你啦。啊，你无脱口罩，你是免食物件。脱口罩。啊，无咧。脱嘴烟。脱嘴烟哦。脱口罩歹听。脱口罩是台语兼国语啦，嘿啦，啊脱嘴烟就是台语啦，哦对啦，诶，即马迄个公司无，公司13台、14台拢咧教讲台语啊，哦对啊，嘛袂歹呢，对啊，袂歹呢，加减拢看，诶，因为很多都听不懂。你敢知影吼，足侪台湾人讲台语讲足久诶，啊，毋过吼，台语的字袂晓写，哦很难，甲国语的吼完全拢无共款，对对对，所以讲吼加减看袂歹，加减拢无啦，对啊对啦对啦，人讲加减无吼，啊来加减定啦，啊加减定吼就加减剩啦，对啦，来即摆吼，因为后壁辣妹组囡仔搁一大摊咧，啊咱水姑娘的歌声继续搁来甲进行，好，继续买有情的火车，来有情的火车，好，伊就咱的亮亮小姐在度献唱，音乐继续。谢谢你哦。